案子这么难，为什么要坚持？就是为了让老百姓心都热着。咱们这个职业跟其他职业不一样，都是拿命拼出来的。我当警察为了什么？不就是为了能破案吗？我们是刑警啊，关键时刻得顶得上去啊！那么多无辜的生命被枪杀，几千号民警日夜奋战，掘地3尺，我把它挖出来。一开始啊，我和小吴，我们见到这个创伤口的时候，也认为是猎枪造成的。可是我们在检查的过程中啊，在他这个右颊部软组织上发现了一小段特殊的弹道痕迹。曹老师，您看看啊。这是手枪弹道，虽然只有一小段，但是由于弹头的旋转，它仍然留下了一道很光滑的孔道。手枪的弹道，这是。也就是说，右颊部的位置，其实他中了2枪，那个一枪是猎枪，一枪是手枪。没错，但是我有一个问题，为什么在弹道重合的情况下还能露出一段手枪的弹道？从医学的角度上说，有可能啊是子弹在进入人体后，受到了那个头骨的阻抗，使得子弹稍微的改变了方向。这就对了，这就对上了。只有第一枪是手枪打的，才能受到头骨的阻抗啊。曹老师，咋样？我在这儿说不清楚。这样吧，我请大家回到案发现场。金川，麻烦你跑一趟，把那老姜给叫过去。是。稍等啊。你们看墙上的这个弹孔，这是5.4手枪留下的，确切的说，是张艺文的5.4手枪留下的。这个弹孔很小，说明这颗子弹在运动的过程中受到过阻抗。就是说这子弹打中了人，对不对，曹老师？对。好像不是那么回事儿。当时我是亲眼看见一文被撂倒的。老张，也没看到他打到别人呢。老姜的这个问题很关键，我们只有搞清楚张艺文是在怎样的情况下开的这一枪，才能确定他到底打中了谁。老姜，你跑到2楼之后，张艺文有没有开过枪？你看得见吗？那还看啥去啊？我上2楼之前他就没气儿了，那还怎么开枪啊？那你往2楼撤的时候，张艺文只中了1枪，对吗？啊。犯罪嫌疑人的这一枪，其实只打中了张艺文的右胸部。
但并不致命。张一文倒地之后，用尽全力往保干室开了一枪，正是这一枪激怒了这伙人。他们在张一文的头上补了一枪，就是这一枪要了他的命。哎，曹老师啊，张一文不可能向自己人开枪，那他临死之前那一枪打的是犯罪嫌疑人？没错，你的这个问题，我用弹道轨迹来回答你吧。生，你站，哎。根据张一文的持枪姿势和弹孔的位置来判断，他要击中的不是别人，正是11号。昨天晚上得出这个结论后，我就很矛盾。如果11号是被张一文击中的，那他的身上为什么没有5.4手枪的弹道？直到今天，王德伦老师在11号右颊位置找到了一小段手枪的弹道。这个无名尸其实是中了3枪，对吗，曹老师？对，无名尸的致命伤正是张一文的这一枪。韩局啊，那不就证明了你跟秦川的推断了？11号尸体应该就是犯罪嫌疑人之一。哎呀，这个张一文了不起啊！他这一枪给我们提供了重大线索呀。那曹老师啊，这11号中这2枪猎枪又咋解释啊？毁尸灭迹。11号中枪后，他的同伙第一反应肯定是要救他的，可11号中的是致命伤，人肯定是带不走的，所以他们索性又补了2枪，而补在右脸上的这一枪是有意对准原来的枪眼打的，作用有2个，一是灭口，二是破坏手枪弹道，给我们的侦破带来麻烦。那按理说，补一枪就足以致命了，而且已经破坏弹道了，那为啥还要再补第2枪，而且还打在眼睛上？咱省厅刑侦专家武英德关于犯罪团伙人员内部结构的课，谁听过？我上大学的时候很幸运听过那个武英德老师的课，他说这个特定的地方容易出大案，是因为这个地方的人容易结伙，就是结团伙，抱团，就这个是做大案的必要条件。既然抱团啊，还有往眼睛上打这一枪，是不是有点太残忍不可理喻啊？那就说明会不会存在什么问题？让我们无法辨认出犯罪嫌疑人的模样，和他们纵火焚尸是一个意思。照这么说，那11号他的左眼应该有特征。很多，11号的脸部特征还能看清楚？不能，谢霆，这尸体焚毁太严重了，我们也只能是大概的判断他的体态特征。此人呢，年龄在25岁左右，身高呢在1.8米至1.85米之间，体态适中。不过呀，我们发现此人有一颗假牙，
尸体的右上侧第3颗牙是树脂胶夹呀。步兵到，马上对全市的牙科诊所进行排查，以及眼部有特征的人。是。金川，哎，到。立刻查阅所有案宗，看看能不能备案侦查。是。排查工作正常进行，可咱不能就这么等着吧？那韩局，您什么意思啊？发动群众。我和谢霆的想法是一样的。摸排工作繁复耗时，我们利用报社、电视台跟全市老百姓发布案情公告，搜集线索，尽快确定这个无名氏的身份。那这么一整，那案情不等于公开了吗？现在何超还有几个人不知道这个案子？咱们再努力，就这些人手，必须发动群众了。悬赏5万，5万可以吧？咱们这些人干一辈子，能挣几个5万，对吧？好，那我去通知电视台。群众啊，到，立即向附近县市发布协查通报，1500份。是。秦队，哎，我找点东西。你找谁的档案？记者同志，韩局，戴局，怎么了？我有重要情况汇报。这样，同志，你说。91年4月25日这个金鹿储蓄所抢劫案，你还记得吗？我记得。就是当时跟那个高建设案并过案的那个，就是犯罪嫌疑人用高建设枪的事儿。对对对。但这个枪跟128大案没有关系啊。韩局，我说的不是这个意思。你看这是卷宗啊。当年这个金鹿储蓄所抢劫案的其中一个犯罪嫌疑人，他这个特征是左眼下斜，这就是格楞眼啊。存还是取？存还是取啊？哎，你干嘛？你干嘛？哎，钱拿出来，拿出来！当时是储蓄所及时报了案，咱们也排查了不少有格楞眼特征的人，但是最后都没啥收获呀。韩局，要这样一来，我倒觉着这3个案子并案侦查的条件成熟了。哎，戴局不对吧？你看这金鹿储蓄所明显是2个人干的，128大案是4个人干的，这明显人数就对不上啊。是2个人啊，可是金鹿储蓄所抢劫案跟那个高建设案都已经过去4年了，那2个人这个犯罪团伙有没有可能发展壮大呀？2个人变成4个人呢？这是推断，你这办案子不能这。你听他说完，继续说。那个金鹿储蓄所抢劫案，当时那个犯罪嫌疑人就是徒步逃离现场的，有很多目击证人。虽然很多那个证词有矛盾之处，但基本归纳是这2个人是本地人，基本特征都是1.8米左右，其中一个左眼下斜，格楞眼，上半身穿半截呢子大衣，然后持5.4手枪。年龄和体貌倒是都吻合，跟这个4.1号无名氏。
另一个呢？另一个那个，特征就是比较白，然后眼部特征就是细长。韩局，哎，让韩局考虑考虑，并案子不是小事儿。我觉得这案子并案的理由存在，至少哥伦眼这一点能够缩小我们的侦查范围。局长，哎，你马上把这个特征告诉肖庆东，让他把协查通报改一下。是。记者同志，来吧，可以进来了。全市市民同志们，我们河昌发生了一起恶性杀人抢劫案，4名犯罪嫌疑人驾驶一辆绿色212吉普出租车，手持5连发猎枪，闯入西山矿保卫科，打死打伤多人，抢走5.44式手枪3支，并爆破纵火。在我保卫干部精警的英勇反击下，3名犯罪嫌疑人丢下一具同伙的尸体，弃车逃跑。省委、省政府、省公安厅。妈妈，这是爸爸的个案吗？多次指示。对，是你爸爸。不管下多大。还有我爸爸。对，还有你爸爸。还有你妈我。现场遗留一具犯罪嫌疑人尸体，年龄25岁左右，身高1.83米左右，体态适中，口腔内前属右上侧第3颗牙齿为树脂胶假牙，左眼下斜，俗称咯楞牙。一名在逃犯罪嫌疑人，身高1.8米左右，细长眼，皮肤较白，身穿黑色皮衣，头戴有警徽的栽绒警帽。另一名犯罪嫌疑人发案时男扮女装，头戴假发套，身高1.7米左右，20出头。这啥呀？头戴不是女的呀？灰色毛线帽。何昌还有这号人呢？褐色半长大衣。提供重大线索，破获此案的，指挥部决定予以人民币5万元奖励。与此同时，我们也警告犯罪嫌疑人家属放下包袱，主动向指挥部或当地公安机关说明情况。举报联络电话：222-5110。兄弟，这奖金5万呢，要是我可发大财了。我看他就挺像，挺胖圆脸。是，太挺像啊！老板，来，大哥，杀猪菜来，热乎的杀猪菜来。哎，川哥，来拿着。哎，白玲，你别总这样。不是，你们天天在外面跑多遭罪啊！拿回去让嫂子给你炖上，快点拿一下。白玲啊，以后你别总这么客气，要想吃的话，我们可以自己买啊。不是，你看你老客气。我问你，那个电视你看了吗？看了，不是那个奖励5万块钱吗？有人卖1年的白条鸡也赚不来呀。白玲，你这人来人往的人多，你帮我们留心点啊。行，走。你不稍两只。好，你说的我都记下来了。谢谢你啊，谢谢你对我们工作的支持。好嘞，谢谢啊，咋样？好吃不？这里边手艺不错，我跟你说，调教出来的。往你能耐的。回来了。哎呀，饺子呀！那假牙查得怎么样？我们拿着假牙到口腔医院，这专家说呢，这个牙就是在本市做的，应该是个私人牙医。全市呢，私人诊所有21个啊，我们跑了11个。可是那些牙医都不承认这牙是在他们那儿做的，就怕惹事儿，影响收入什么的。对了，
咱们是20-30岁的男青年，多少人有假牙？这个弄明白了，276个。你听说呢？全市一共找出200多个左眼割了牙，愣是一个没对上。我听说有割了牙下午跑市局抗议去了。那肯定急眼了。喂，哎，何所？啊，胡队不在，你有什么事你能跟我说吗？哦，有这么个事儿。昨天晚上啊，我们派出所的民警杜凤春，在这个群众的反映当中得知，在上个月的中旬，有一个姓罗的司机，在这个西山矿附近呢，遭到了一伙乘客的袭击。这个姓罗的司机逃脱以后，就报告了派出所。等这个派出所的人赶到现场的时候啊，车上的这伙乘客已经逃走了。杜凤春当时就找到了这个姓罗的司机调查，这件事啊确实是真的。他觉得这件事不能忽视，今天一大早就向我汇报了。还有啥？当时车上坐了4个人，有3个男的，1个女的。打头这个人戴着一个栽绒警帽。栽绒帽？这事儿从来没听那个所里汇报过呀。这个姓罗的司机当时报案报的是铁东所，我们9号所也是才知道信儿。你这样，你让那个把那个姓罗的马上找过来，我马上过去啊。来了，人在里边。上个月你开车出事儿是哪天啊？1月17号。怎么记那么清楚呢？那我命差点丢了，我能记得不清楚吗？就是上个月17号。哦，周子，你去给西山矿打个电话，你问问上个月17号是什么日子。哎，那具体是什么时间呢？大概几点啊？4点钟左右吧，天快黑了。对方几个人啊？4个人，3个男的，1个女的。脸儿看清了吗？那看不清，那包的那都就剩眼睛了。那高矮胖瘦啥的，这总能看到吧？啊，这看到了。有2个我看得比较清楚。哦，哪俩？包我车那个男的和那个女的。那个女的头发挺长，起码得到这儿吧。我到哪儿？这儿。眼睛挺大，挺瘦，个头1.7米左右，20出头。包你车那男的呢？那个男的戴个栽绒警帽，白白胖胖的。超哥，我刚给那个西山矿的高书记打电话确认过了，他说1月17号是西山矿半年来第1次发工资。你确定吗？确定，半年才发1次工资，指定没记错。好，你从头说，越详细越好啊。那天我在西山矿趴活，有个人包我车去胶合板厂，然后我拉他到胶合板厂嘛，他说在那儿接几个人。哥，咱这去哪儿啊？就前面办点事儿。另外那俩男的长啥样，一点印象都没有啊？我没注意，我就光看那女的了。你为啥光看人女的呀？我就好奇，一般吧，在外边看不着那样的。哪样的？哎呀，怎么说呢？就是脸化妆，乍一看吧挺漂亮，再仔细一看吧又有点怪。她就不像个正常小姑娘。
哦，你接着说。大哥，咱到底去哪儿啊？前面是靶场，再往前，进山了。啊，不进山，走吧。后来呢？后来，木材厂的人帮我报的警。派出所来了几个人，带我去找车。车门开着，钥匙没了，还多了股酒精味儿。酒精味儿？你鼻子那么好使呢？你怎么确定是酒精呢？嗨，总喝酒的人一闻就知道。哦，也是啊。那伙人上车位置你还记得吗？各位领导，当时我车就停在这个位置，他们就是在这儿上的车。就那儿是不？对，就这儿。那个铁洞所，就是这一片打听没有啊？像发廊啊、小饭馆什么的，打没打听？就是对这4个人有没有印象？打听过了，铁洞所笔录上说，他们对4个人都没什么印象。啊，这是那个交河板厂家属区后门。哦，这面平时人挺多的。就都从这儿走是吧？对，从这儿过去。哎呀，哎呀，这一片挺大呀，这片大，有20多栋楼。这住多少人呢？这人挺多，也很杂。厂子效益不好，大部分职工都下岗出去打工去了，就把房子租出去挣点钱。戴局，我感觉这伙人，128案就这4个人干的。哎，这么的，行了，那就谢谢你啊，这个情况我们了解了。太冷了，赶紧送他回去吧。我有什么情况，我再需要再问你，再麻烦你行不？啊，没问题，没问题。谢谢啊。哎，不客气。好，赶紧，太冷了。你啥意思？我觉得这4个人，这个体貌特征还有劫车时间，都一样一致。另外，那个所谓的女性，那很可能就是男扮女装啊，还有。那个1月17号，您知道是什么日子吗？就是这个劫这个车的时间是1月17号。1月17号是什么日子？我跟西山矿的高书记确认过了，1月17号是西山矿半年来第一次发工资，工资是发给在岗职工的。由于工资当天没发完，剩下的款由10几名保干和金警联合看守。当晚库房里存放的是100多万现金。哦。我明白了，1月17号这帮家伙就想动手，完了，那个出租司机跑了，把他们给冲了，他没干成，是这意思不？肯定是这么回事啊。4个人，样貌特征，全能对得上。另外，刚才那个司机也交代了一个重要的细节，就是他找到车的时候，发现那个车上有很大的酒精味儿。那就是拿酒精去擦那个痕迹啊。像这种反侦查意识跟这个128犯罪团伙它一致啊，所以戴局我建议重点摸排这片家属区，而且他们很可能就住在这个家属区里面。不行，我来，我挨家挨户的，我来查。拉倒吧你咋那么能耐？你一个人查呀？还有我呢。你也不够，多大一片？多少人？你没看着这一片啊？反正我觉得这片是重点。这样吧，你先别管了，这片归东山分局管。我马上跟张局联系一下，让他们赶紧进行摸排。这电视讲话循环直播了好几天了，还是没啥新线索。哎呀，这人都已经到极限了。哎呀，这尸体就摆在这儿呢，他应该能提供些线索什么的。给他洗澡穿衣。洗澡穿衣？对，把尸体表皮烧焦的部分都给它刮干净，
再把死者生前的衣服一件一件重新给他穿上，再根据面部的骨骼重新画像，这样的话就能够把他过去的形象更完整的刻画出来。艾夏薇，告诉王德伦要仔仔细细的检查，找出更多特征。这样的手术，也只有王处您能做了。王叔，你看这啥玩意儿？你看，拿手电。看着像纹身似的。哎呀，这要是纹身的话，那就太好辨认了。拍照。这是王老师今晚带人刮出来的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这是个龙形的纹身，在左臂上。把烧焦的表皮刮掉以后，就显现出来了。大家可以看到啊，龙头是昂起的，身体呢是弯曲的，而且那个爪子踩着火焰啊。这个周边的地方啊已经碳化了，比较模糊。但是你们有没有发现啊，这个龙头有点异样？首先，这个龙头上面没有长角，而且它嘴里吐出来的不是火焰，而是分叉的信子。这是一个蛇头龙身的图案。哎呀，这个体貌特征太明显了。赵哥，这瞅着明显就是刀枪炮。排查比较方便啊。马上把这照片印发400张，分发到各分局和3所医院去，通知基层单位，让他们迅速检索卷宗资料。成，你就列几个人。谢霆，那个11号身体上穿的那个衣服啊，咱们有进展了。那个残留的黄色一片呢，我们对它做了一个切割，进行了物理检查，发现那个它就是一条警用的黄色秋裤，在那个一条街上有一家那个军警服务社里头啊，有相同的秋裤。案子上线了啊！从看守所传来消息，有一个犯人呢，指认出照片上这个人是他同学的哥哥，叫陈小秋。你说这陈小秋，他上韩国打工，他为啥要去韩国？他又不懂韩国话，也没听说他有亲戚在那儿啊。我觉得不能排除嫌疑。哦，对了，他还提供说，这个陈小秋啊，1年3季，都穿着同一条这个黄色的军用秋裤。哎，就这样的。家庭住址有，27号居委会5号西山区。那不是归9号地区的派出所管？是，不是摸排过吧？咋会把这个人漏了呢？不是摸排那4轮吗？怎么会把这个人漏了？你们怎么摸排的？你们干什么吃的？你们？那愣着干啥呀？赶紧去呀，把摸排的民警找来。听说11号尸检有新进展。啊，我也听说了，等一会儿散了会问一下。这事办。
定挨骂就知道了。啥事儿不知道，这一两句说不清楚。报告各位领导，这就是9号地区的派出所所长那个何玉涛，民警杜凤春。这是咱们省厅2位领导，我就先不介绍了，把你们摸排的情况说说。我们9号地区摸底，从1月30号上午就开始布置了，交代了案情和当时我们所掌握的犯罪嫌疑人人数，还有这个嫌疑人的特征。派出所9个人全都出动了，西山分局的30名干警也都集中在9号所协助工作。我们是南片区。27军会摸排谁负责？是我。有摸上可疑的人没？我提出来过3个嫌疑人，其中包括陈小秋。这个陈小秋个楞眼儿，是吗？好像是。他那个胳膊上还有一个龙的纹身，是不是？这个不太清楚。检举人说啊，这个陈小秋有颗假牙，知道不？这不知道，这个没听人反映过。你说你啊，你啥都不知道，你这个民警咋当的呀？继续说，说具体点。摸排陈家，我去了6次，家里只有陈小秋他爹陈海山。老大去了外地，没办法面见本人；老二去了韩国，也不能面见本人。案发后，老三在家，但是初2就走了。我觉得这是一个可疑的地方，所以碰头会上我也把陈家3兄弟作为嫌疑人说了出来。碰头会大家把怀疑对象一遍一遍筛查，目的就是为了突出重点。陈家3兄弟这条线，我觉得不能过。但是，我虽然怀疑，可也证明不了啥。你都怀疑了啥？感觉，就是感觉。老二去的是韩国，但是陈家没有亲戚在韩国。但是我也没资料，啥也证明不了。你怀疑的这些东西在会上都说了吗？哪怕他做过一点出格的事，我都会向上面汇报。可是我没法证明。现在不是追责的时候啊，我们必须要从陈家找到真实情况，但不能拿着照片在陈家附近瞎打听，因为邻居什么都不知道。一旦走漏消息，嫌疑人就会潜逃。唯一的办法就是正面接触陈家的亲属，从他们的口中挖出真实情况。我看这样吧，把陈海山立刻叫到西山分局进行传讯，还有那个给他家老二陈小秋刺青那个叫秦月，也必须接受传讯，他也有跟他们伙同作案的可能性。传讯的时候呢，要采取必要的防范手段，最好是熟人去，以免造成混乱，走漏消息。我去，哎不，还你去，快去。是。1月28号那天晚上，你家都谁在家呢？我说领导啊，你不能别问我了呢。你说我们家那点事儿，你看仨儿子谁也不听我的，你这10来天了，都问我8遍了，我真不知道。你平常吧，我根本不管家，这老伴儿也不在家，我真的啥也不知道。那我审了你8遍，你怎么记得那么清楚呢？
你看不就那么一说吗？你看他现在都那么说话吗？戴局问过邻居了，邻居说陈家去年10月份确实聚会送过陈小秋，陈小秋走了以后就没人见过他回来。陈晓东和他妈一起去省城亲戚家去了，陈家人都各自行动，互相都不通气。接着问，一直问到底儿掉。是。秦爷交代了，陈小秋有假牙，有纹身，经常联系的人有宋小军，还有他弟宋小民，还有一个邻居叫孙哲。咱们现在是已经确定了，这个11号无名尸是128大案的犯罪嫌疑人，剩下的就应该是尽快确定那3个活着的嫌疑人的身份。小伟，你说说。根据询问啊，跟这个陈小秋走得近的，应该有10几个人。派出所已经把这些人的资料拿过来了。我觉得这当中有3个人，应该是参与了西山矿的大劫案。我呢，更倾向于这个人，宋小军。他去陈家次数最多，而且他还是这个陈小秋去韩国打工的介绍人。这个宋小军看着挺普通的呀，圆乎脸儿，个有1.8米，目前无业，以前在街里摆摊卖过布，据说人很文雅，善书法。其他的情况咱们就没有掌握。另外2个人呢？同时认识陈小秋，又认识宋小军的，这个人叫孙哲，身高1.8米左右，瓜子脸，眉清目秀的。重点啊，他原来就在案发西山矿水电科工作，负责收水电费。去年呢辞职了，他的父母是矿上的干部。还有一个人呢，我吃不太准，叫宋小民，他是宋小军的弟弟。他们哥俩以前啊做过短期的倒手这个摩托车的买卖，哥俩比较亲近。另外还有这个陈小秋的弟弟陈晓东也值得怀疑。